是 Katie， 今天要跟你们分享的是这两个气垫粉底的 PK， 就这个是兰蔻的新版什么激光焕白的无瑕持久版的气垫粉底，然后这个是雅诗兰黛的粉持久 BB 气垫粉底。那我会拿这两个 PK 啊，是之前我有在 Facebook 上面问大家比较想要看兰蔻的跟谁一起 PK 嘛，那时候投票出来最多的是雅诗兰黛，然后兰芝也很多人想看，可是因为我觉得兰芝的那个诉求是跟 IOPE 比较像，因为他们都是新款那个表面嘛，然后也是同一个集团出的，所以我会拿兰芝跟 IOPE 来 PK。那今天兰蔻这个呢，就跟雅诗兰黛 PK， 就是他们两个的妆效真的非常非常像。我们等一下实测在脸上一半一半就会看到。那我们就直接在这半边脸上这个兰蔻的气垫粉底。那兰蔻这一个呢，它是双层设计的，就是因为我已经用过了。那它如果你是新的话，它打开来上面这一层会是白的，那它粉底是在底下还有一层，你要压下去它才会有粉底从后面释出嘛。那基本上品牌方面他们的宣称是说这样子可以让你粉扑去沾粉沾到比较均匀，因为它上面有一层可以帮你把粉扑比较均匀的就是均匀的覆盖在上面，这样压下去就可以均匀的沾到粉扑上面，这一点是成立的，就是这样沾下去是真的很均匀。然后呢，他们还宣称说这样子是比较干净的。那我觉得干净这件事，就是你只有第一次拿到的时候，因为打开来它上面是完全干净的嘛，所以它那时候是真的是有阻隔里面的粉底跟空气的接触，是干净的没错。可是当你用过一次之后呢，它粉底就一样还是留在上面啊，就还是上面这边还是有粉，那你粉扑下去沾到还是上面原本这一些嘛，所以我觉得它比较干净这件事情是不成立的，因为你看上面这样，就是你还是一样会一直重复到沾到这一块，所以如果你是因为怕气垫粉底比较容易长细菌啊，或是比较容易有什么重复沾取不干净的问题，而想要买这一块的话，我觉得那就没有必要，因为这个真的没有办法比较干净。好，那我们就直接用在这半边脸，一样拉近给你们看哦。我的脸上就一样，就是这边有一些雀斑啊，还有暗沉的问题。那这个因为是双层的气垫嘛，在按压的时候需要比较大力。就我平常气垫通常都轻轻按下去，可是这个呢，我会这样子很大力的整个按下去，然后它才会有比较多的粉底释出到这个粉扑上面。从颧骨这边开始。然后再开始往旁边延伸，然后兰蔻这个我觉得它的妆感是非常自然的，遮瑕度并没有很高，你可以看到我的那个雀斑其实还是在的，但它就可以均匀的肤色，然后调整一下肤质，让肤质看起来比较好。好，我现在全脸薄薄的拍上一层，就薄薄的而已，所以你看到妆效并不会很明显，它是比较走自然路线的那一种。它的脸上就是这样。有一种很自然的微微的光泽，然后它是有一点点毛孔修饰效果的，没有很强，可是还是有一点修饰效果。你可以看左右两边，这边是还没有上妆的地方嘛，那毛孔是比较看得到的，然后这边是已经上妆的地方，毛孔就有稍微小一点，就是像这种光泽型的底妆啊，基本上它都不会太修饰毛孔。如果你就是希望能够有比较好的毛孔遮盖力啊，你要选雾面的底妆，所以这一种基本上就是顶多有一点点修饰效果，可是不可能说可以把你的毛孔抚平这样子。那它现在这样一层的光泽我非常的喜欢。那如果你想要有比较好的遮瑕度啊，是可以再拍第二层的。像我这边雀斑嘛，我想要它遮瑕再好一点，我就再拍第二层。它这个拍第二层上去也不会觉得厚重，这样，可是还是不可能可以完全的遮盖像那些斑斑点点什么的哦。像我这样拍上来之后，可能就是脸上的光泽度又变更好，然后遮瑕度有再好一点点，可是我的雀斑基本上我现在照镜子都还是看得到的。好。看一下全脸这样子，它是那种肤色校正的功能，然后还有把你的肤质看起来变得更平滑、更细致，它不会有很强的遮盖力这样子。你看我皮肤整个看起来就超级光滑，然后那个光泽，我觉得这个气垫粉底的光泽真的非常非常的漂亮。然后你看像这边有一种肤色不均的感觉啊，还有这边暗沉啊什么的，这样这边都有修饰掉。好。接着呢，我们这一边来用
雅诗兰黛这一个。那雅诗兰黛这一个其实我已经有做过实测影片了，我会把链接放在上面，有兴趣的人可以去看一下。那雅诗兰黛这个就是很传统我们认知里面的气垫粉底，就是它这个盖子一打开就直接是那一块海绵，所以你这样沾粉的时候就不需要太大力。你如果这个像刚刚那个兰蔻那么大力的按压，它会有非常非常多的粉底沾到这个粉扑上。那这个就这样子，你看力道这样轻轻的按压下去，然后用法呢，我一样就是会先从颧骨这边，你看这边有雀斑，这样拍上来。那雅诗兰黛这个，我觉得它是遮瑕度有稍微好一点。好，我现在这边全脸均匀的拍上一层这个雅诗兰黛的气垫粉底，也是只有薄薄的拍上一层。那像我这边一样，就雀斑，然后这边比较有一些红色的痘印，那我就再沾，再拍一次。然后你看这个拍了第2层之后，就有比较盖掉比较多的那种颜色斑点的部分。雅诗兰黛这一个的遮瑕度是稍微好一点点的。好，然后像我鼻翼我鼻翼常常没有涂匀，鼻翼没涂匀，我就是再这样加强一下。好，我们来左右对照。那这两个呢，我觉得最明显的差异就是兰蔻这一边是光泽比较强的，你可以看一下这边是有一点点那种微微的油光感，光泽很强烈的。那雅诗兰黛这一边呢就光泽没有那么强，它是有一点那种雾面光泽感的，就不是那种比较强烈的油光，也是有光泽，可是就没有兰蔻这边比起来光泽度那么好。然后两边的触感呢，就是雅诗兰黛这边是摸起来比较像粉雾感的，就没有什么油或者是黏腻的感觉。然后兰蔻这边呢，摸起来是稍微有一点点黏黏的感觉，然后它比较感觉就是油分比较高。好，毛孔的部分呢，你会看到这边的毛孔已经几乎都被抚平了，就是我觉得雅诗兰黛这一边的毛孔修饰能力是比较好的。那兰蔻这边呢，就是毛孔是比较明显的。好，那两边的妆感是这样。我觉得在镜头上面看起来是几乎看不出来差异的，而且就是颜色非常非常的相似。就是我兰蔻这一个是O01，雅诗兰黛这一个是2C0，你看它们颜色几乎是没有色差的，就是这两个颜色都非常非常衬我肤色。那遮瑕度的部分呢，这边稍微好一点，这边遮毛孔的能力也比较好一点，然后这边是光泽比较明显，比较这种油光比较滋润的感觉。好，那现在时间是上午的9点50分，那我就等一下出去再给你们更新咯。现在时间是11点58分，距离上妆到现在大概2个小时吧。然后我们现在要去吃饭，因为怕等一下吃饭会把唇彩吃掉，就先跟你们分享一下我今天用的唇彩是这个之前有分享过的 Etude House 的双头唇彩，色号是 RD303，它擦起来就是这样。我觉得很漂亮，但像这个是有点雾面搭，所以都会比较有点干干的，然后会比较显唇纹。我觉得还好，它不会说太显唇纹，因为就如果你本身唇纹像我是深的话，就是会看得到有唇纹。好，然后再来看底妆，因为目前2个小时嘛，基本上是不太会有什么脱妆的情形，所以现在两边的维持度都还是很好。然后呢，我觉得两边的差异真的就只有这边，这个是兰蔻这一边的光泽稍微强了一点，然后这个是雅诗兰黛这边，你看就很明显的这边比较，就也是有光泽，可是没有那么强。那其他的话，我觉得真的看不太出来差别。然后我一开始有说，就是兰蔻这边比较不修饰毛孔嘛，可是我后来过一段时间之后，我觉得两边一样，就是这边妆吃进去之后，看起来也是一样的，所以目前为止我觉得的差异就只有光泽度的强跟弱，然后还有这边就是稍微有一点点黏的感觉，它这边是比较清爽的感觉。好，那我等一下再跟你们更新，然后顺便带你们去看吃饭的状况。
加了，然后我们刚刚去买我的生日蛋糕，明天是我的生日，然后给你们看一下我的蛋糕，超可爱的，你看到就会尖叫，真的超可爱的。要揭晓了，耶！超可爱的，哇！它真的好可爱哦！你们看，哎呦，好怕弄掉，超可爱的。这不知道怎么舍得吃耶啊，好可爱哦！好，今天晚上就要帮我自己过生日。然后我刚刚收到 Etude House 寄来的包裹，有全部的这个，他们新出的这个叫做Blending Pencil， 就是他们那个101笔系列的，另外怎么讲？算是同一系列出了新的产品，但它长得比较不一样。它原本那个101笔是细的，就像差不多你平常看到眼线笔那么细嘛。那现在这个新的系列是稍微粗一点，就像眼影蜡笔的宽度。那它总共有，就是这边可能是比较像是打亮的，然后眼影，然后还有唇彩，哎呀你的尾巴。唇彩跟腮红就反正跟原本那种101笔一样，就是都是多功能的。然后总共25个颜色，他们都给我了，我总共25个颜色都有。然后现在好像是因为新品上市期间有就是促销活动吧，就买我不知道什么样的组合，会再跟他们问清楚，再跟你们讲。就反正买组合里面呢会有送一个包包，打开给你们看，这样子。我觉得这盒子超精致的，我看到的时候就真的好开心，能收到这么精致的东西。好，那这都是他们寄给我，会跟我合作的，所以我都试用过后再跟你们讲心得。那我等一下回我拍影片的房间再详细跟你们更新底妆的状况。现在时间是5点47分，好，回到5点47分，那就是距离我上妆到现在已经整整8个小时了。我先说这两边啊，我觉得持妆度都很好，因为今天外面真的很热，就是那种站在太阳下差不多30秒，你就会觉得你的毛孔已经微微的要冒汗，然后你的身体里面有很多热气想要炸出来的那种，真的很热。那我没有做任何的妆前打底的动作，也没有做任何定妆的动作，就是我今天的程序就是妆前保湿跟防晒，然后就擦底妆。然后接着就是上妆，那我其他底妆的部分都没有再加任何东西。那你看8个小时之后，然后在这么炎热的天气下，两边的维持度，我觉得维持的都很好，但是一样，我觉得有一边是明显的获胜了。这边兰蔻这边我觉得很出乎意料，因为我原本以为雅诗兰黛应该要赢的，因为我之前有做过雅诗兰黛的实测嘛，那我那时候觉得它的持妆度真的非常非常好，但没想到兰蔻更厉害耶！就是兰蔻这边呢、是底妆是看起来几乎完全没有脱妆的，你看都好好的，就连鼻翼这边都几乎是完全好的，都没有任何卡粉的情形，就只有那种遮瑕度掉了的感觉。你看我的雀斑整个像是没有被遮瑕过一样，整个跑出来。但其他你整个肤色的校正，还有肤质的修饰的部分都还在。然后雅诗兰黛这边呢，这边就鼻翼这边有比较严重的卡在鼻翼的沟沟里面，其实这跟我之前第一次做雅诗兰黛这个实测的结果是一样的。就我以前第一次做也是鼻翼这边有卡这个沟沟，然后可能因为今天比较热，所以我发现这边也多出来一块有一点卡，粉底有点卡在纹里面的感觉。那这边没有，你看这边的粉底是好好的，所以就是简单来讲，你这样两边比对起来，就这边肤质比较好的感觉。可是这边呢，已经开始就是稍微的有点斑驳啊，卡在纹路，然后像这边的法令纹就有点卡粉，然后这边也微微的有浮粉的比这边严重，所以是这边是这边维持的比较好。一上来的时候，我就觉得一定是兰蔻这边会输，因为它上来是那种很光泽、很滋润、很水感的嘛。那
常理推断，这一种比较光泽、比较滋润、比较水感的底妆，一定是比较不持久。那这个一上来是有一点粉雾感，然后完全没有黏腻的感觉。那照理讲，它就应该比较持久，结果没想到一天下来，居然是它赢了，我好惊讶，超惊讶的。好，那以上就是今天的兰蔻跟雅诗兰黛粉底气垫粉底8小时实测，希望这个影片有帮助到有在这2个中做抉择啊，就是忘记讲了。就刚刚拉近的时候，你们应该有看到我的眼妆有点脱妆啊。这个我今天用了新的眼线，它会脱妆。就这个是 ColourPop 的那个眼线胶笔，它会晕，所以如果你是容易眼线会晕的，就千万不要用这个，会晕。好，那以上就是今天的2个气垫粉底的实测，希望你喜欢今天的影片，不要忘记订阅我频道，拜拜。对了，我刚刚前面有拍，就是我收到很多 Etude House 这个新出的彩妆蜡笔，它是多功能的蜡笔。我刚刚在手上试了一下颜色啊，它好滑顺哦！我现在再随便用一个给你们看，但我只是第一次试在手上哦，所以我不确定它到底是持久度那些方面的如何。我就只是想要试给你们看，它超滑顺的，你们看哦，超滑顺，就是一点都不卡。因为这种蜡笔型的基本上，我用过的只有专柜的会这么滑顺，专柜大概一支1000多块才会滑顺成这样。但这个是 Etude House 就是开价大概300块左右的价钱啊，这么滑顺，天哪！而且我觉得试在手上的持久度是很不错的，就我这样画过来嘛，是你这样一开始是抹得开的，因为你可以晕开晕成眼影嘛。但你等差不多5分钟之后啊，你就抹不开，因为我刚刚已经试在手上过了，所以我觉得目前测试在手上持久度是很棒的，但是我不知道用在脸上，可能如果碰到油脂会不会容易晕开。反正我就是试用之后，我会再跟你们分享，这些都是 Etude House 寄给我的。好，那这现在就真的拜拜啦。真的吗？可以往这里比。可以。我那个沙发。今天要跟你们分享的是，我在专柜踩到了哪一些地雷。